治疗师，我很多朋友都超会打呼的耶，要请他们去看医生做检查吗？打呼是一个警讯，没错。但如果你的朋友除了打呼之外，还有一些异常呼吸的情况，像是打呼到一半突然没有了呼吸声，或者是有被呛醒的状况，再搭配清晨头痛、注意力不集中，甚至开车开到一半会睡着，这都要特别的格外小心，因为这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常见表现。哇，那听起来有安全上的疑虑耶，那可以怎么做呢？最保险的做法就是先去安排睡眠门诊，由医师进行缜密的检查及安排睡眠检测后，就可以确认是否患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